邱子傲，和季新杰是季军和亚军。我们把时间留给颁奖仪式。然后我来，颁奖仪式的嘉宾是山西省。我来念一下 APP 上的留言。苏亚军先生，有人说是爱短道的冰迷说是亚军，说的是季新杰。获得第三名的是上海浩沙代表队邱子傲。邱子傲获得这个项目的季军，来自于上海浩沙。邱子傲很萌啊，戴着小眼镜。不良人说邱子傲也挺萌的。现在在为季新杰颁奖。获得第一名的是浙江代表队孙杨。大家听。恭喜孙杨。孙杨很贴心啊，主动的示意颁奖嘉宾到这个领奖台上来跟颁奖嘉宾合影留念。其实昨天还有一个细节，就是孙杨在走向粉丝看台的时候，一个摄影师摔倒了，我相信大家都记得这一幕。孙杨也是很贴心的把摄影师赶快扶起来。到此结束，请获奖运动员与颁奖嘉宾退场。三位目前国内最顶尖的自由泳选手，中长距离的自由泳选手。孙杨按照惯例应该是要去粉丝看台啊，我看一下要不要去啊，要绕场一周吗？要绕场一周啊。来了，我们的镜头要跟稳啊，要绕场一周。哇，他今天把这个花扔到了这边，扔到了我们这个看台这边。我现在就蹲在这儿，然后从这个栏杆的。